你知道好看又好吃的武昌鱼怎么制作的吗？下边我来教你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开平武昌鱼的做法。把两边的鱼鳞呢给它打掉，收拾好，从这儿把头切掉，再把尾部这块切掉。由1手指关呢改成门帘刀，改的时候要底部相连，不要改断。把水呀把血洗净，要不然蒸完的鱼啊会发腥。鱼一片压一片给它打开，给它摆成这种形状。鱼头放在这个位置，鱼尾放在中间，在鱼的身上撒入精盐，码入底味儿，再撒入胡椒粉去腥，料酒，有猪大油可以少放一点猪大油，这样蒸出的鱼啊洁白而且还好看。在鱼的身上均匀的放上葱，再放上姜，放入蒸锅上气蒸5到6分钟。蒸鱼期间呢，把姜切丝，葱白也给它切成丝，绿叶也给它切成细丝，红椒也给它切成细丝。蒸好之后剪除葱姜不要，鱼的原汤倒掉不要，葱姜丝啊给它放入中间，可以烧葱油，葱油烧至6成热。吃完油之后啊，倒入蒸鱼豉油。有海鲜汁的话，你可以放海鲜汁。开平武昌鱼做好了，喜欢的老铁关注收藏，点点小爱心，属实没毛病。